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今天我们来修一个摄影灯啊。网友只把这个电源板还有它这个控制部分、风扇寄过来的，光源并没有寄过来啊。他说这块板子没有输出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啊，看这块板子到底什么问题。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块板子的一个电路结构，看起来还挺复杂的。这边是220输入，进来先经过保险，然后交流抗干扰电路进整流桥，经过整流这个电容滤波。310伏电形成，然后这个板子它是带 PFC 电路的，这是 PFC 的电感，然后这个管子是 PFC 电路的开关管，这是 PFC 的升压二极管，这两个是主电的两个开关管，这是整流管，这是它的主变压器。然后看一下芯片，这个是主电的芯片，用的型号是 L6599D， 然后这是 PFC 的芯片，用的型号是 L6562， 这是反馈的光耦。后边的整流全部用的是同步整流，同步整流的芯片两个管子，然后这边也一样，同步整流芯片两个开关管，这边也是一样的。好，把它的结构搞清楚，我们现在就来盘它。那么通电没有反应，我们首先测保险。大家看保险是通的啊，保险通的就来测整流桥，看整流桥有没有问题。 0.51 正常， 0.50 没问题， 0.9 正常，整流桥也没问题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测 PFC 的开关管， 0.51 正常，测 PFC 电路的升压二极管， 0.44 正常，测量一下主电的管子， 0.41 正常，这一个 0.42 正常，测量一下给芯片供电的这个管子，它这个供电电路是咋来的呢？从大电容的正极啊，通过分压电阻加到这个管子的漏极，另一路呢又通过线流电阻加到管子的山极。那么从这个管子的原极出去啊，分别给到这两个芯片的供电角。好，现在测量一下这个供电的管子，压降也正常。再测后极的整流管，0.43 正常。再测这个 0.43 没问题，这边这两个正常，这也正常。那看来它没有大的短路呀，没有大的短路，我们就直接来上电啊，上电看一下什么情况。那么我们上电的时候啊，直接把它这个屏幕给连上啊，看一下这个屏幕有没有反应。这边的电源线也给插上，给它的输入端加上交流220伏夹子。好的，直接通电来试一下，来通上电，我们打开开关。大家看啊，开关开了，没有任何反应啊。那么我们首先来测量一下大电容上有没有电压。大家来看啊，大电容上没有任何电压啊，大电容上都没电压。我们测量一下整流桥的输入啊，看220的电进来了没有？220的电只有12伏，哪里不合适？我们看一下啊，是不是哪里没接好还是咋回事？现在有237伏了啊。此时此刻它这个屏幕还是不亮啊。那么来测量一下大电容上面电压，大电容上只有328伏。那么这块板子上它是有 PFC 电路的，现在只有328伏，不正常，正常应该是380伏啊。那么现在肯定是 PFC 电路没有工作，然后主电也没有工作。我们来测量一下 PFC 芯片的供电，看有没有。大家看 PFC 芯片的供电 16.5 伏没问题，测一下主芯片的供电 16.5 伏没问题啊。那它现在供电正常，电路不工作，肯定是保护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就来查一下啊，首先来查它这个 PFC 电路啊。那么对于这个 PFC 电路来说，它一般容易损坏的就是过流保护电路、过压保护电路，还有电压检测电路。电压检测的话就是这边这几个电阻，然后过流保护的话也就是电流检测电路啊，主要的是这边这个电阻啊，就是这边 0.1 欧的这个电阻。如果说它烧断的话，它跟整流桥就连不上啊。来，我们用电阻档先来测量一下这个电阻啊。大家看，我们测量的值是一个 2.43 兆，证明什么呢？证明这个电阻烧断了啊！正常情况下，这个电阻它的阻值很小，而且我们测量的话，直接是分明的。
那会不会是这个电阻的问题呢？不可能这么简单吧？来，我们先找个灯泡啊，把这个大电容上面电给它放掉，然后把这个电阻拆下来。它下面有红胶啊，还不好拆。OK， 挑开之后，我们再来测量一下啊，看这个电阻是不是确定坏了。大家看啊，我们现在测量它是无穷大，证明这个电阻啊，确定是坏了。OK， 换好之后用洗板水给它清洗一下。我们测量一下好的这个 0.1 欧姆的电阻是什么样子的啊？你看 0.15 欧是不是没问题？把这个电阻换好之后，我们再来上电试一下啊。OK， 把这个电阻换好之后，我们再来上电试一下。上。哎，好了，兄弟们，这边屏幕已经亮了啊，没问题。这个旋钮也可以动。现在我们来测量一下大电容上面的电压。大家看381伏啊，这就是 PFC 电路工作之后的电压，380伏，没问题。好，这块板子呢，我们就成功修复了啊，就是这边一颗电流检测电阻损坏导致的它屏幕不亮。好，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